状态适合散步哎，那朋友会暗红呐、啊，啊，鼻水都会流出来耶。古时候亚洲好水耶，唔爱正经混土当代，系因为容易给管黑，吃得好那朋友有一些冷羞羞哎。亚洲时节啦，我就会想讲，哎，黑功夫卡做在做的会少少给同类，是给每天当幸福的事情耶。古时候我就想到我今日做在做一瓶菜哟，就是用呀麻油。其实啦，平常时我不卡拍给麻油同五味麻油都会有哦，不过五味麻油啊，除了做在拿来炒菜炒肉，还做在拿来煮呀小噜噜的麻油鸡汤。哎呦，做在吃到呀麻油鸡汤，真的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哦。故说今日啦，我就爱来用呀五麻油来煮一片当简单的麻油鸡汤，就做在对肉带小噜噜小到头拿当哦。今下来看下我准备按哪买个材料。爱做呀麻油鸡汤啊，轻松要的就是爱用姜麻，呀姜麻哦，有当多种啊，有嫩姜啊，有老姜啊，所以要做麻油鸡汤，爱用哪一种做麻油鸡汤啊？你就想到讲爱做汤，听说爱用老的，因为爱用米头味下重。故说唔管你系想要做嘅番薯姜麻汤啊，也是讲麻油鸡汤啊，是爱用汤的，听说爱用老姜、老姜、老姜，因为当中有故说。我爱讲三百，唔过有老姜爱用嚟来看咯。其实你就看佮个外表，看起来哦，佮个皮啊，老老粗粗啊，因为啊，老姜太普遍，佮就几件有生嘅差唔多有十几年，哈长嘅时间，看到呀老老粗粗啊，就系呀老姜，就做在拿来煮汤。故说今日你，诶，你呀麻油鸡汤就系用呀老姜来煮哦。好，呀老嘅姜嘛，其实啊，你唔是贴片起来佮个皮泡。也是骨头，然后是爱留几细细啊、细细啊，然后做在留几切薄片，切薄片就做在拿来做麻油鸡汤了。好，然后就来切那姜麻片。好，然后留几切都下太的，古时候俺会按的，大都等等按的切。好，其实按用差不多有四五块就有辣了，撒下来按呢天包的哦，有稍微给你调起来，就做得解呢麻油落去。不过我提醒大家，因为无麻油啊，佮出盐佮点哈大，出盐佮温度哈大，故说吼，佮一下就会出盐。用天包的其实还好，迄讲伊迄真经用包的来标佮麻油的时节，我记得我转西方，不过用天包的温度唔会太高。好，油倒落去，好，加多一些嘞，因为爱冻好生麻油嘅香味。好，变落去以后就做得老姜嘛，变落去，然后剪刀嘛，该长土呢，剪刀也姜嘛嘅顺通啊，有一些嘞翘起来。好，然后就本起标一下，本起标的同时哈，俺就做来处理其他的食材。俺根本伊拉爱用的肉，其实一般炖鸡，当然人会用土鸡肉。不过有上次滴老板啊，又去讲滴厨师啊，唔好买到土鸡肉，大家就是来去超级市场买到到鸡肉，比如讲鸡皮啊，又去讲像阿全妹根本伊用的系呀三节衣，佮系衣嘅部分。不过吼，东方片佮包装咩模特，就差唔多按用四五级的一三年。深度度好，好，看一下你的姜麻，有哦，像笋汤有一些些的哈，烂烂，韩国有一些的建起来，按用的就差不多有八道的，你就做得老肉，老几冰老稀，好肉冰老稀。好，天包的添下去，好，就按用冰的。本期煎一下哈，用麻油来煎鸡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处理其他的食材。麻油鸡汤有一些的像火锅的感觉，故说我会表演一些的
也同会当甜嘅，也就食材落去，比如讲像系菇味呀，也系讲青菜呀、爆熟啊，也就嗰时候叫你就会来变入菇味落去哦。菇味就得来切这个滚刀块，滚刀块就会按钮先切一刀，韩哥滚过来，好，前面都蛋糕，再个切下去，再个滚过来，前面都蛋糕，再个切下去，前面都蛋糕，再个切下去，按钮就会滚刀块了。好，那我一条眉老给切切啦。好，菇味切好不用顺烫，来看一下鸡肉，好，都得老给煸一下面。好，煸一下，接下来来处理安尼包熟。等到你讲包熟，同样什么应用的切，其实你可以读到新哈肉的包熟啊，唔是真给用到位硬切，啊，可唔可以搞太硬用的粥？你先切一半，好，知道哎。你看就会嫩的，就好好切下去。不过，迄个你读到它肉嘅它难切咧，你就得切一半以后，你就用熬的，好用熬的，按用一熬就当好熬团体。那我一半再个熬一边，切一半，泡一下，都会不用顺烫，按用老几熬一下就团体咧。其实按用冬风片你就做得切包熟，韩国好一级包熟啊，做得不细节，按用一三年是桶就有啦了。好，来看一下安尼肉，好，好的以后就做得老鸭的青菜不用落去，安尼菇的，菇的不用落去，包熟的不用落去，韩国老几炒炒啊。好，炒炒下过后啊，然后做得来加水，还够加米酒。你懂懂，你那生要麻油的，都不会想要有一些的酒味。还够好，做得不用哈多的，我冇想讲，因为建筑嘅工厂啊，加嘅酒精会挥发脱。不说，唔是讲等下会失脱酒，最后还要会变酒啦，因为用米头还好啊。哦，我说一下先来变水。水量差不多会咸过食材，有的人主要麻油鸡汤好，我全部用酒。不过阿强问人家酒量无安好，无办法全部用酒。啊，韩国倒米酒，因为米酒爱用哈多，哎，就贵个，然后去打开来倒落去。好，倒落去，韩国一下就天火个老哥也老去甜起来。韩国本地戏差不多十到十五分钟，等下就有好色的麻油鸡做的来色了。呼，啊！也没这个头生哦，也是公民真态的个吃米食哈，做得做得，同乡同好是韩国要保持个甜蜜，韩国古味个甜蜜全部就都要同地度诶，韩国哈，连韩中医都要同地度啊，爱加呀，玻璃菜，玻璃菜啊，就烧烤的老去薄薄啊，啊有的人啊，好生软软绵绵的玻璃菜，爱就会好生软软绵绵玻璃菜的人啊。啊，有的人好是切切口感嘅玻璃菜，佮就做得很慢的，我再个冰。好，故说爱先冰，再个本地煮一下。好，老几甜起来。好，人生麻油面线呐、啊，除脱呀麻油鸡以外呀、啊，就系我包面线啊，么麻油面线、麻油面线名系用版来嘅。故说好，今日节目当中咪要来教大家应用嘅，来用米包卤、米包面线哦。好，呀面线吼，老几冰到温底度，冰到温底度，韩国听说爱准备小碌碌嘅嘅滚水，听说爱小碌碌哦，系某嘅面线都会裹脱。故说你就捞小碌碌嘅。小水倒倒呀，台湾公地度，然后面线全部浸倒来，浸倒了以后啊，就不用到米薄卤地度，用台风来米薄三分钟。
用泰火来微波三分钟。诶，那玻璃菜差不多软嘞，软嘞以后啊，俺就做得来再个调味一下，因为你煮的过程当中，俺加下加个米酒，还个麻油都会挥发掉，俺做得再个加一些嘞来做亲密的调味。好，米酒捞起加捞起，一下就唔是加太多了，因为你系讲加太多嘅话，真系唔会醉哦。好，米酒还个麻油，麻油再个不用一些嘞。好，调味听听，韩国杀下来哦，看见人血管有点人家就会痛啊，就唔会再个加盐。不过阿强妹嘅血管还系好冰一些嘞，故说韩国得冰一些嘞盐。好，冰盐落去，再个捞起搅搅啊。哎呀，等诶米薄卤底度嘅面线出来，就有麻油解痛了，面线做得顺利哦。好，刚好好，诶，米薄嘅面线呐，已经米薄好诶，你就做得老去夹出来了。嗯，哇，用米薄卤就做得很简单，做出面线，嘿嘿，当简单当轻松啊，按样就做会出面线的哟。好，韩国好要麻油，我记得再个加一些落去调味用的啦。好，不用落去。好。用吃到刚好好，吃色两好的鸡汤的，就吃到有一些的头拿嘻嘻。不过俺无醉，不是烦恼俺哦。煮的呀面线啊，我加麻油，应该还会记得加点味盐，调味一下。韩国好葱诶，免会冰落去。各位啊，就做得老去嚼嚼啊。迄个你好是汤的面线啊，你咪做得吃只。老面线吼，不用到要解同底度，按用就有同面线好吃咯。唔过吼，爱好好吃走的啦。嗯，好吃。韩国，哎呀，有酒味，有酒香跟麻油解同，再过来试一下。嗯，真运动好吃，要强壮呀！韩国保守啊，所有的米西就是同地度的呢。韩国人啊，贵贱的不给就是麻油的香，韩国酒的香味啊，知道？嗯，俺们有一些些来醉醉的感觉。哇，知道人生安内后，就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啦。哈哈，嗯。我知道跳哪阵子有得我行啊，不过我阵子无醉哦，我抢些时要休息一下啦。嗯，哎呦，嗯，豆豆可以去唱歌。